温宁把剧本拿给魏无羡看的时候，心里是极其忐忑的。这位祖宗接戏标准极高，反正一般的玛丽苏剧本、狗血剧本、恶俗剧本，他从出道开始就一概不接。这次的剧本虽说深度还行吧，不过题材，温宁后退了一步，提防着魏无羡突然起身给他一拳。魏无羡随手翻了几页，看了一下剧情大纲，随意问道：“是导演找的我？”温宁连连点头：“是的，魏哥，这个角色是导演直接联系的我。如果你愿意接的话，1周之后就可以去剧组报道了。这可是主角，我可不信有谁愿意找我。说吧，开了什么条件？”温宁的脸立刻揪成了一团，心想果然不可能轻易的骗过魏无羡，便只有从实招来。其实也没什么特别的条件，那位导演是圈里出了名的严格，不敬业的演员他从来不要，所以，魏无羡挑眉，侧头看他。温宁心一横，闭上眼道：“所以导演希望片中的所有亲密戏，魏哥你能亲自上。”哦，我就说嘛，怪不得呢。魏无羡转着手中的笔，心道果真如此啊，他还真是被封杀的连主动选戏的资格都没有了。他刚才粗略地翻了剧本，从大的方面来讲，题材是比较小众且敏感的，如今当红的流量演员根本不屑于接。从小的方面来讲，吻戏就已经不下10场了，更别说还有一场大尺度的亲密戏。这位导演要求极高，谁敢赌上自己的前途，亲自上阵坏自己口碑啊？反正他也没什么前途，所以他并不在乎。思考了片刻，魏无羡云淡风轻地回答道：“那就接呗，反正他已经快1年没有戏来找了。圈内正风头的几名导演的试戏，他都没有资格报名。这部戏管他好坏，好不容易找上门来了，他可还得养活自己呢。”温宁听他这语气，也拿不准他的心思，小心翼翼地问道：“可是另一位男主还没敲定，魏哥你真的决定了吗？万一又像上次那样咋办？”魏无羡撇撇嘴，跟谁演我都无所谓啊，不过要是谁再敢跟我提那3个字，可就不是挨一顿揍那么简单了，我一定让他断子绝孙。1年前的那件事，直到现在魏无羡想起来，还是恨得牙痒痒。潜规则在娱乐圈虽说屡见不鲜，可魏无羡却对此嗤之以鼻。他一直安安分分做自己的工作，哪怕是不起眼的配角，也会费尽心思琢磨钻研。怀着不轨心思的人抛来的橄榄枝，于他而言就是一种侮辱，也怨不得他做了这几年的小透明。温宁默默叹气，明明1年以前，魏无羡靠着那部戏的男二，是一定能够混出头的，可惜最后被剪得一场戏不剩。温宁，合同你带了吗？没什么问题，现在就签吧。魏无羡扯下笔帽，向温宁伸出手。温宁急忙把藏在身后的合同递给他。魏无羡快速翻过前面的各项条款，看了一眼片酬，还算说得过去，便大笔一挥，在落款处签上了自己的大名。1周后的开机仪式，另一位男主并没有来现场。魏无羡觉得奇怪，便问身边的温宁：“这位是真大牌呢，还是耍大牌呢？马上就开机了，他人呢？”魏无羡也不是想嚼别人舌根，他只是真的十分好奇，未来半年里即将和他一起拍10几场吻戏和1次床戏的人到底是谁？不管拍完以后如何，他现在总得去跟人熟络一下吧。温宁低声答复他：“魏哥，现在只有导演知道另一位男主是谁，还没对外公布呢。不过导演说了，他请了病假，所以今天来不了了。”病假？这怕不是听说要跟他拍亲密戏，给吓出病来的。现在的小年轻啊，真是没见过世面。魏无羡叹道。自己虽然名声是不咋好，不过也算是风姿卓越吧。一想到可能是哪个小年轻误接这戏，被告知要和他亲密接触大半年而吓出了病，魏无羡就憋不住扑哧笑出了声。魏哥，你笑什么？温宁疑惑地问他。没什么没什么，魏无羡摆摆手，那今天是没有他的戏了对吧？他啥时候能来啊？明天应该就能来，明天可是你们俩第1次对手戏呢。哦，那明天是什么戏啊？魏无羡随口问道，拿起桌上的一瓶水开了。吻戏。魏无羡喝水的动作僵硬了2秒，最后咕咚咕咚灌了几大口水，才放下水瓶，震惊道：“这么突然？”第1天的戏份，魏无羡很顺利地搞定了，
还被导演好生夸赞了一番，直说他是个被埋没的人才。魏无羡谦虚了几句，趁热打铁想跟导演套2句话，问他另一位主演是谁。没想到导演一笑，神神秘秘地对他道：“明天你就知道了，他不让我告诉你。”说罢拍拍他的肩以示鼓励。对了，明天是第1场吻戏，记得好好准备一下。魏无羡轻轻皱眉，心里飞快掠过几个人影，不告诉我，那他是不是认识我呀？我要是不认识他的话，一下子就拍这种戏份，很难入戏的。你放心好了，就凭你的专业水平和你敬业的态度，一定没问题的。导演像是看穿了他的意图，在他再度欲开口时截了话头，说完这句话后，便忙着去看摄影机里的回放了。那行吧。魏无羡努力说服自己保持平常心，明天见到自己那个神秘的搭戏对象后，就像以往那样不熟装熟的搭话呗。可是第2天，当他看见蓝忘机端正的坐在棚内的沙发上，和导演讨论剧本的时候，几乎是立刻就放弃了他那百用不厌的搭话计划。这是他大学期间努力了许多次都没能成功的事情。魏无羡想装作没看到，转身就想走，导演却眼尖的一下子喊住了他：“哎，无羡，快过来坐。你昨天不是还缠着我要见你的对象吗？”蓝忘机抬起头，一动不动地盯着他，似乎是想知道他会如何回答。魏无羡嘴角抽了抽，无奈之下只得四肢僵硬地朝2人移动过去。他怎么也没想到，居然会是蓝忘机，大影帝居然会接这部戏。好吧，这部电影剧情还算可以。可是关键不在这里，关键的是，蓝忘机就是以高冷禁欲的人设出名的呀。而且作为一股清流，从来不接任何吻戏，那些女演员自然就没有去攀附的机会，有对手买新闻稿炒作恋情，他也会在第一时间亲自澄清。魏无羡真的想破脑袋都想不出，究竟是什么天大的理由会让他冒了这么大的风险接下这部戏，而且还是和一个男演员，是导演请求的，还是公司强制？总不能是缺钱吧？他脑子的胡乱猜测还没结束，那边导演又开始招呼他：“无羡，你愣着干嘛？是太高兴了？哎呀，别发呆了，快过来坐。”导演见他动作依旧慢吞吞，有些没耐心的起身把他拉过，按坐在蓝忘机的另一边，道：“你们俩好像是校友，应该是认识的吧？还需要我介绍吗？”导演，其实我们……魏无羡刚想说，其实他俩不太熟，蓝忘机却突然出口打断他：“谢谢导演。”魏无羡顿时受了不小的惊吓。他记得在大学时候，自己确实和蓝忘机只有几面之缘而已。那剧情方面，我刚刚和忘机已经讨论得很清楚了，你们找一下感觉，我去让摄像组准备了。魏无羡满脸纠结，迟疑道：“导演，可是我真的得去忙了。忘机，你把刚才我们讨论的结果告诉无羡，然后你们俩再对下台词。”导演把任务留给蓝忘机后，便溜之大吉了。只剩下魏无羡一个人在他旁边坐着，如坐针毡一般。